而且它边上这一圈东部的第一种，对吧？哎，看它的尾巴，它的看它的尾巴勾住对树干的。像猴子的尾巴一样。Hello， 大家好，我是色戒。看到评论区有朋友说想看看香港的爬店长什么样子，那我们今天也是特意来到了香港，叫上了我的好朋友 Rogue Echo 一起介绍了几个当地的爬店的店主。那我们来看看香港的爬店什么样子。走，香港的爬店很多都隐匿于这种小楼里面。现在我们来到的就是城市森林 Michael 的店，想必咱们大陆应该有很多人知道，香港爬二代来的。来上楼。Hello。你啱啱小朋友哦，小朋友。哦 Hello，大家好，这是我的好朋友 Michael， 然后我们也是从可能17年左右就相识，然后他也一直在这边来经营着这个爬店。店里边有什么你觉得很有意思的东西，可以给我们介绍介绍，或者就有哪些是我们那边，就是我们内陆那边可能养不了的东西，可以，对，然后带大家看一看。可以 ，OK。我记得这个我的评论区里正好有朋友，是不是想看绿树鳄蜥？今天色戒的带你看到了 ，OK， 这个现在因为我们那边是不能养的了，对，所以能在这边看到，而且还能看到小宝宝，能看到他们的一个，感觉是一个挺稳定的种群了，感觉真的是挺好的。这个在我们那边也很少见，虽然我们那边好像是可以养，广西大陆可以养吧？啊，不能吗？已经入保了。哦，已经入保了哦，好多年前还有人养，哇，这个好可愛啊，腳好大啊！係啦，你會見到個角咧好大，最大個角就係佢哋。最大的腳是吧？係。而且它邊上這一圈，但係咧而家個身有啲沙，所以咧就變咗咧骨頭爬比較嗰個色啊冇咁鮮豔佢。哦，好大嘅角。哦，真大。同埋呢啲可以食蟋蟀㗎啦。他們平時就餵蟋蟀就可以，冇錯，食蟋蟀。咁跟住咧就個環境比較乾翻啲啦。咁其實就啊，他們是不是需要的這個曬點溫度會高一些？係冇錯，你可以試下。因為我捧在手裡，我都感覺他們是熱的。係啊，裏面個熱點溫度咧哦，係啦，都幾熱。係啦，做翻一個比較乾嘅環境。咁見到啦，佢哋都有食蟋蟀啊，各樣咧，呢啲都幾好嘅，幾健康嘅分別。係咯，呢啲都係有排酸啦，同埋都有消化嘅，即係你唔會話嘔翻出嚟啊，各樣咁樣。係啦，咁所以個消化系統都唔錯嘅。這個就是只養動物的人就一定會用糞便來分辨他們現在的一個狀態的。哇，我一直感覺葉偉特別帥。哇，這是真的石頭啊！還能拉近嗎？對，偽裝的特別好。哦，在這兒，哇，跟樹皮一個顏色感覺。外面的大嗎？比這個大一些。我沒看到。這個在我們那邊現在幾乎見不到了。對，這個就比較，其實它繁殖不容易，但是還可以做到的，但是就不太多人玩這個。我們可以看看這個父母。父母在外面是吧？啊，這個就是他們繁殖的。就在這裡繁殖了。其實父母應該是他們，但是會過來一點，會過來這邊會過來。哪裡？這兩個是一對。底下的這個水台也是便於他們產蛋嗎？保持這個保濕。是的。保濕。他們的飼養也跟其他的這個耳鼠一樣，每天就要噴水。對，但是它這個溫度會比較低一點，還有就這個濕度要高一點。溫度低一點，濕度高一點，搁其他動物可能就肺炎了。
纯黑松果，纯黑的，纯黑的，肚皮也是纯黑的，跟维州和南澳都不一样啊，它是这种纯黑的。係都買咗10零個。这个也是一个东部的地域种，是的，东部的地域种，对吧？黑东部，哎呀，香港有没有人工繁殖松果成功的案例？有啊有啊，當然有。而且还看到是那种罗德岛的，哦，绿的，绿的也有，對對對，是。香港厉害的很多的。嗯，好看。而家我哋就剛這個都拿去動畫，跟住仲有 Guerrero 啦，就藍色面紅色底嘅，都係墨西哥嘅。藍色面紅色底。猴尾石龍子。我咪之前翻咗嗰啲，哎，正面看它就蠢蠢的，呆呆的。我之前翻嗰啲五爪金龍啊，個爪先至係啊，水蓋嗰啲係啊，白花，很憨。嗰啲又係搞到飛嘅。能長好大。最大的時候。这个多大？这个现在是个 baby，幾個月？唔夠1歲。唔夠1歲，不到1歲。不到1歲。哎，这个也是胎生吗？胎生。也是胎生。應該是這個應該是4月份出來的。哎，看它的尾巴。它的尾巴。看它的尾巴。勾住對樹幹的。像猴子的尾巴一样。哎，猴尾石龍子。这个咱们能啊？不能啊。上次我问你啦，你就说。哇，这个好玩啊！我都说了，我想养。帶回去。啊，这些龟，我们那边都不能養。哎呀，我感觉香港的龜的文化好像一直從以前到現在一直都特別好。哦，我唔知，但係陸龜方面就會可能普遍啲咧，因為香港可以合法入口買賣啊嘛。咁但係其實我自己覺得可能水龜國內嗰個氣氛更加好嘅。呢啲森林類嘅陸龜啦，其實我覺得就喺香港好適合養嘅，因為佢個濕度要高，食嘢咧比較雜食性多啲。咁其實香港個環境啦比較都係個濕度高嘅地方，咁所以就可能飼養起呢啲上嚟就比例如一啲非洲嘅，例如柏龜啊嗰啲會比較適合啲同埋簡單啲。